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4月8日，这里是华尔街网报当日第2期节目。现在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如果喜欢，请记得为节目点赞，并请订阅我们的频道。首先为您关注到的是来自南华早报的报道，马尼拉和北京关于中国船只在有争议的南海进行大规模集结，产生争论，使双边关系又陷入未知。而菲律宾国防和外交部门表示，他们正在保持所有选项，甚至有官员提出了驱逐中国外交官的可能性。文章介绍，过去一个月，在马尼拉专属经济区内的水域发现了200多艘中国船只后，中菲两国都声称拥有南沙群岛的紧张局势现在出现了加剧。马尼拉方面表示，这些船只是北京派出海上民兵的一部分，中国对此予以否认，坚称这些船只只是为了躲避恶劣天气。许多船只分散在南沙群岛上，但是马尼拉和北京继续互相交火指责。而菲律宾誓言，只要这些船只还在专属经济区内，就会每天提出外交抗议。菲律宾国防部的发言人在今天表示，随着局势的发展，我们将保持所有的选项，包括利用我们与美国等其他国家的伙伴关系。华盛顿方面曾经表示，任何针对菲律宾军方或公共船只的武装攻击，都将触发美国在美菲共同防御条约下的义务。而过去一周，争端已经引发了北京和马尼拉之间的口水战。在周三，中国外交部的发言人赵立坚指责马尼拉推动局势肆意炒作，并坚称北京没有计划在岛礁附近保持永久据点，这引发了菲律宾外交部长在 Twitter 上面做出措辞激烈的回应，叫他们搬出去，所有的人都搬走，如果他们真的在钓鱼，鱼都不见了，他们只是在用废物弄脏水，他写道，没有人靠把船绑在一起捕鱼，上一次这么做是希罗多德记录的波斯人入侵希腊，我们已经看过电影了。而周四，一位知情的政府官员在匿名的情况下表示，正在进行双边对话。他说，菲律宾的反应将被仔细协调，现在正在考虑各种选择。与中国通过外交渠道的讨论正在进行，讨论内容包括中国船只在近期内撤离或者是减少。而当天晚些时候，菲律宾外交部战略传播执行主任班松阿巴罗斯告诉记者，在这种情况下，驱逐外交官通常会是外交行动范围的一部分，但是他拒绝确认是否真的会发生这种情况。再为您关注到的是来自彭博社的报道，文章介绍，参议院对抗中国的总方案正在形成，周四提出的一项法案只是美国政府采取与中国战略竞争的政策，以保护和促进我们的重要利益和价值。参议院外交关系委员会制定的这一项长达283页的法案，是多数党领袖查克舒默所推动今年春天一项旨在对抗中国经济和地缘政治力量的广泛的两党方案进行投票的一部分，措施寻求基础设施投资和技术发展，以在全球供应链科学和技术方面与中国竞争。而舒默更广泛计划的核心是所谓的无止境法案，这是他去年与印第安纳州的共和党人托德扬所共同提出的一项促进美国半导体发展的法案。参议院商务委员会将于4月14日就提案进行举行听证会，而外交关系小组计划在同天对法案采取行动，但是具体行动也有可能会推迟到下周。整个方案的各个部分将由8个不同的委员会审议，既涉及新的提案，也涉及一些在前几届国会中提出的提案。被称为战略竞争法的对外关系法案，是共和党和民主党长达数周试图就两党不同提案进行妥协的产物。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消息同样与中美关系有关。根据来自华盛顿邮报的报道，拜登政府周四将7家中国企业和政府实验室置于美国的出口管制之下，因为他们参与了中国制造超级计算机的努力。这些超级计算机有助于发展核武器和其他先进军事武器。7家公司都与中国建造世界上第一台超大规模计算机的雄心有关。特级计算机可以每秒处理100万亿次计算。这是一种必要的速度，可以准确地模拟超高音速飞行器上的热量和阻力。中国军方已经在使用其当前一代的超级计算机，从事先进武器研究。此举兑现了川普政府时期开始的努力，把这些实体加入商务部的贸易黑名单。上届政府在结束时没有时间，因此将方案留给其继任者进行批准。
这些公司和实验室上黑名单意味着如果没有商务部的许可，他们将不得使用源自美国的技术，而这种许可是很难获得的。有一位高级机构官员表示，这些是与我们国家安全利益相悖的当事者，这实际上是为了不让美国的技术有助于中国军事能力的提升。此前，《华尔街网报》向您介绍，商务部长雷蒙多周三谈到拜登政府的对华贸易政策，表示在进攻上所做的事情比在防御上要更重要。现在被指定的实体包括三家半导体产业与人民解放军有联系。中国最大的空气动力学研究综合体超级计算机已经使用了一种微处理器，而该综合体正在进行超高音速武器研究。据报道，这些计算机有很多合法的民用用途，但是对于武器设计，特别是先进武器设计也十分重要。据报道，商务部从2015年奥巴马政府时期开始制裁与中国军用高性能计算有关的实体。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跟经济金融有关的消息，这里一起来看到的是来自南华早报的报道。根据报道，中国分析人士和学者表示，虽然北京不大可能对华盛顿呼吁全球主要经济体就全球最低企业税率达成一致问题有更大的意见，但是鉴于中美两大经济体之间的紧张关系持续高涨，中国可能会在国际谈判中采取紧张态势。而对中国而言，更大的担忧是全球最低企业税可能对香港造成的影响。根据税收倡导组织今年早些时候发布的分析，香港是全球第七大避税天堂，也是亚洲最大的避税天堂，排在第九位的新加坡之前。最低企业税的概念对香港有潜在的风险。目前中国大概70%的外国投资都是通过香港进行的。企业在香港设立公司并从内地获得收入的主要优势之一就是其较低的税负。因此，强迫香港提高公司税可能会降低香港作为商业地点的吸引力。另外，中美紧张关系也可能在全球税收协议的国际谈判中发挥作用。中国消息人士介绍，北京不会迎合美国的最新举措，除非能够获得明显的优势，比如美国降低对中国进口商品的关税。财政部没有回应南华早报有关于这个问题立场的传真询问。尽管如此，美国的新提案还是将税收问题提到了全球政策议程的首位，引发了人们对于未来几个月能否达成协议的谨慎乐观。 G20 财长和央行行长在周三会议的一份声明中认可了整体概念，表示仍然致力于在今年年中之前达成全球性的基于共识的解决方案。而文章引述经济合作与发展组织税收政策管理中心的主任的话说，从2012年开始一直在就全球税收计划进行谈判，目前已经与139个国家有参与合作。尽管中国不是经合组织的成员，但中国仍然保持全面参与。而经合组织负责人说，每个人都意识到如果没有协议，替代方案就是混乱，就是没有人想要的贸易战。即使对中国来说，避税天堂也是一个问题，吃亏的就是像香港这样的避税天堂。对于在香港注册的企业来说，价值200万港币的首笔利润按标准税率的一半征税，而其余利润则按现行 16.5% 的税率来进行征税，两者均大大低于美国所提出的最低 21% 的税率。而华盛顿提出的全球最低税率是其努力的一部分，通过切断美国公司将收入转移到国外、转移到低税率国家的能力来增加美国企业税收。更高的税收反过来将有助于为美国总统拜登雄心勃勃的2.25万亿美元基础设施支出法案来提供更多的资金。再为您关注到的是媒体方面的消息，这里一起来看到的是来自法新社的报道。上个月在法国获准播放的中国国际电视台，也就是我们说的央视国际版，又受到了欧洲人权组织保护卫士的举报。该媒体据称违背媒体法，并对两位当事人进行恶意诽谤。法国高级视听委员会4月6日向媒体确认已经接受了组织的投诉。此前，华尔街网报向您介绍，中国国际电视台 CGTN 被英国通讯管理局吊销牌照之后落户法国，引起了法国人权组织的抗议。监督法国广播电视媒体的法国视听高级委员会强调，鉴于中国国际电视台使用法国卫星，按规定有权在法国播放，而委员会同时承诺将按照法国媒体法本着媒体客观公正的原则加以严厉监督，如果央视违背原则，视听委员会也会出面管制。而根据保护卫士网站上所发表的声明，已经代表两位当事人向法国视听高级委员会投诉，指控中国国际电视台犯有诽谤罪。两位当事人分别是德国学者郑国恩，还有一位留学澳大利亚的维吾尔族人。
至于受到中国政府制裁的德国学者郑国恩，则指控中国国际电视台谴责他散播谣言，但从未与他联系，要求对他进行采访。他认为这样的做法违背了媒体客观公正的原则。而阿布杜拉的妻子与女儿在2017年从澳大利亚返回新疆后便与他失去联系，被告知妻子被关入再教育营。他指控中国国际电视台造谣污蔑，说他抛弃了家人。而保护卫士组织在投诉法国高级视听委员会的同时，也向美国的监控机构美国联邦通讯委员会提出了同样的起诉。最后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美国经济方面的消息，这里一起来看到的是来自英国金融时报的报道，拜登政府针对跨国公司提出了一种新的征税模式，作为全球最低税收协议的一部分，要求全球最大企业根据在各国的销售额向各国政府缴税。根据金融时报在周三获得的一份发送给总部位于巴黎经合组织进行国际税收谈判的135个国家的文件，美国财政部制定了一项计划，计划将适用于包括美国大型科技集团在内的最大企业的全球利润，无论他们在某个国家的实际存在如何。计划的目标是推动经合组织这个由富裕国家组成的国际组织进行谈判，承诺建立更稳定的国际税收体系，以阻止各国数字税的泛滥，并打破许多跨国公司避税和转移利润的模式。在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和世界银行召开春季会议的这一周，美国做出了上述让步。与此同时，白宫呼吁未来15年内将美国企业税增加2.5万亿美元，以支付超过2万亿美元的基础设施、清洁能源和制造业投资。经过近10年的时间，经合组织关于税收的谈判分成两部分，一部分希望为最大的跨国公司建立新的税收制度，而另外一部分是希望解决全球最低税率的问题。如果经合组织达成协议，将让拜登政府能够提高美国企业的税率，而无需担心被其他国家削弱。这样的话，协议包含一个广泛适用的全球最低税率，各个国家之间将避免恶性竞争。如果美国的计划被接受，其他国家将能够从他们管辖范围内经营却几乎不缴纳企业税的美国大型科技企业，还有其他跨国公司获得更多税收。而这样的提议得到了意大利总理德拉吉的大力支持，意大利是今年20国集团的轮值主席国。意大利支持美国为谈判扫清障碍的提议，并表示他完全支持美国制定全球最低企业税的呼吁。而西班牙副相则表示，华盛顿回到谈判桌非常令人鼓舞，他预计将在夏季达成协议。但是他补充说，这一项非常重要的提议的细节仍然需要考虑。